香港特区立法会议员何君尧近日大力呼吁维护国家安全，并促请尽快就《中华人民共和国香港特别行政区基本法》第23条启动本地立法。何君尧表示，维护国家安全是香港立法会议员本来应该要做的事。2016年9月，何君尧当选香港新界西直选议员，反对任何激进或分离主义，位列其竞选政纲首位。他称，立法会议员已经宣誓履行议员责任，就要拥护香港基本法，当中包括保护和支持国家领土完整。进入立法会里面，我的口号是很清楚，拨乱反正，破格求变，同埋推动23条立法。这个并不是任何选举的那些操作，是因为我入来立法会的时候，当其时选民选我的时候，我就已经很清晰表达，这个是我的政纲。始于2019年6月的修例风波，让他认识到国家安全议题已不容忽视，23条立法是必须要做的事。他指出，修订逃犯条例本是香港完善内部的法律工作，但却被人借题发挥，演变为部分人反政府的港独运动。港独就好似病毒咁样，就由呢个缺口里边咧，就攻入去，然后喺嗰个伤口嚟去发炎。病毒再繼續攻入去體內，就是、國家內。美國人在4月29日，國務卿蓬佩奧咧，亦都講明香港不能夠立23條國家安全法，因為咁樣會直接影響咗美國人嘅利益。呢一種狂妄嘅説話係好將一向以來嘅面具撕破了。在这样的情况里面，我们的国家安全更不能够忽视。由何君尧等香港各界人士组成的23同盟，2月22日启动支持23条立法的网上联署，至5月7日已经收到超过210万个签名。另外，香港市民走入街站签名的热情也空前高涨。街上面的那个签名呢，我们见到市民那种热情同埋热切啊，应该一早要做啦。行过嚟签名嘅咧，系非常之热烈，超乎我哋自己嘅嗰个期望。总共有成17万几、18万人签名，我哋只不过系做咗3日。何君尧的办公室悬挂着好友赠送的爱国爱港书法作品。他透露，因为自己在抗击香港黑暴势力中走得很靠前，家人朋友会有些担忧和叮嘱，但他不会因为这样而放弃或气馁。他也相信香港现在的迷茫只是暂时的。将来的工作很遥远的路，但目前我们必须要做好。我仍然感觉到是乐观的，深信国家是在现时的发展路上面越走越好。而香港曾经是有这样的所謂叫做迷惘呢，這個是過渡性時期。